那我们继续来看第4节哈，第4节叫知识及这个认知程序的一个维度哦。那我们待会可以看出来，就是说又把知识分作4个，大概有4个向度出来。嘿，那认知程序前面就是说已经有6个这一个向度出来，这样，所以4乘6变成一个2维的一个矩阵，那就有24个 entry 或叫做 entity。嘿，那怎么去操弄它呢？这个当然就是变成更为丰富。嘿，那在前面的最典型的这个Bloom 的认知阶层里面的话，它叫 KCAASE， 有没有？那好，那中间的话就是说，因为我们一般再来讲的话，就是知识其实是最后是一个比较明确建构在头壳里面所以就在2001年我们前面看到的那一个把那个认知分作6个那个动词的时候呢，他又特别的表现说，我把知识呢就弄成4个向度出来，弄出4个向度出来。当然，这个是一个抛砖引玉，那是不是有可以把理解、应用、分析、综合跟评估评鉴再把它分作更多的向度出来？当然可以呀，只是说我们这样讲课下来就没完没了。那有兴趣的这个老师或者助教或学生们呢，听完了以后你可以再循着我的方向再去找相关的知识来这个继续把它解构下去那大概原则上我们在授课就主要还是以知识的传授为主这样。所以因此呢这里的话就是说他们就把知识分作4种知识。第一种呢就是所谓的叫做事实知识事实知识。那第2种呢叫做什么？叫做概念知识。那第3种就叫做程序知识那第4种叫做后设认知知识那当然在对岸的话，他把它换成叫原认知换成原认知所以这个meta cognitive 那包括现在的 metaverse 所以 metaverse 就是这个它是一个元宇宙所以这个又这么换那如果我们把它换成后设宇宙，好像也怪怪的也怪怪的。这 up to you 这个以后都是一个翻译的一个东西出来这样。好，那我们就来依序的来看这4个东西到底是怎么去解释那首先先来看前2个事实知识那 factual knowledge 跟 conceptual knowledge。那在我这里的话，我整理出来的资料是这样，这个事实知识是在该学科中学习的基本这个基本的事实有没有？很基本的元素跟定义，当然还有很多东西很多东西就只是比较先简单的抛砖引玉出来讲说有这些基本的东西在里头这个就叫做事实知识。好，那第2个呢叫概念知识就说在较大的背景脉络下这个脉络就是说这个一般来讲就这个单字各位特别注意一下，就是说那当然有很多不同的解释。 content 是一个内容，那这个 context 是一个脉络，就是一个流程。像说我们去看这个演出的时候，它可能有一个 context， 一个表出来这样一个脉络表出来这样所以这2个单字在做 e-learning 的时候，在做那些 SCORM 的研件的那个规范的时候呢，这个单字会常常出现这样好，所以原则上就是说 conceptual knowledge 的意思是说，你在一个较大背景的脉络下，因为它有一个来龙去脉那这些基本事实元素跟定义之间的相互关系或相关性，就像说我们开讲一定把大奖放在最后面开因为大奖一开始开的话，所有的尤其过年的时候在那个抽奖的时候有没有年终尾牙的时候，你大奖一抽完就大家都就觉得一点期待感都没有所以这个常常它有一个脉络怎么样的铺陈，怎么样去弄增加那个气氛增加教学的那个整个机制，或者说一个概念的深度这样那这个都是这整个这边所讲的叫做context context。 好，所以这个就前面2个所以4个知识那再来看第3个程序知识。程序知识就是说程序知识就是学科的解决问题是逻辑思维方法，因为它程序就是一个 procedure 一个过程那你硬要把它讲说 SOP 也可以只是 SOP 太硬了没有办法解决你这个逻辑思维所以 problem solving logical thinking method in 怎么样 in the 这个 discipline 就在这个学科里头，你有一个解决的程序，一个逻辑思维跟一个种种的方法。那所以这个就比前面2个更进阶那整个的一个范畴又更怎么样，又更大就是它那个domain有没有那个领域里面的那个整个的发展就更怎么样，更为这个
里面一层这样就往上就对。好，那第4个就是叫做后设认知知识 meta 这个字就是描述的意思。那 metacognitive 就是说按照我在讲课的时候我常常这么讲，认知就是cognition 就是你自己头壳里面灌到头壳里面已经变成你的一部分的东西这样。那 metacognition 的意思我现在把它讲名词，就是你把你的认知把它描述出来比如我是常讲说这个写的那些佛经啊，或者写的哪些重要的那些哲理的出的书经典有没有那就是那些圣者或者那些他们所这一个开悟之后写出来的，那他把它描述出来，所以他那个属于一种 metacognition。那我们的教学法就是让这如何一再反向的 metacognition 把它再写到学生的头壳里面，让它变成他一个很扎实的 cognition。所以这个是不容易的所以这是属于可描述学习如何与自我相关联，所以这个是不容易的这个 metacognitive 的这个 knowledge，这个时候你能够很漂亮的把你这开悟的东西呢把它描述出来，也就是考试考你的嘛，考你解那个很难的题目，你能够很漂亮把它解出来，对不对这个当然我这样讲还是没有办法把它讲得非常精髓但是不管怎么样这是一个操弄。好了，那这个就很多书很多资料里面就出现了刚刚有事实知识、概念知识、程序知识跟后设认知知识可是我们又有一个什么，我们又有一个这个叫做认知 process dimension， 注意它这边2个那这个因为我很在讲义的时候把它缩减了，好，它叫 cognitive 的一个 process， 那跟这个knowledge 的 dimension 所以等于是说这个 dimension 的话，你看这个，所以这个等于是6，这是4所以这个是个4乘6的矩阵。那翻开所有的那个很多的那个网络上面的公告或课本，最原始的2001年的这个原始作者的那个，它是收录在某一本那个应该是课本还是一本那个proceeding 里头这样的某一个 chapter， 那各位有兴趣可以去图书馆去找它最原始出现那个地方，它并不是发表成一篇完整的一个论文这样那里面他们就列出很多动词。好，那这个时候呢我就造了一个例子出来，我硬造出来的那当然这个造的不好你们就稍微见谅一下，也就是说既然书里面就写出来它有24个 entry， 就是每一个位置我们叫 entry E-N-T-R-Y 或叫 entity E-N-T-I-T-Y 这样那我就硬造了这几个例子，那后面当然24个我不可能全部都造完的话大概这个课就要录很久了我就随便造一个，比如说在第一个column 的话有那个 factual knowledge跟 remainder conceptual knowledge 跟什么跟 remainder， 那 procedural knowledge 跟 remainder， 那 metacognitive knowledge 跟 remainder， 那里面就很清楚说，我就举个例，学生可以从他的记忆中列出学习主题的定义跟元素，所以我只要的是要来用这个动词 list， 有没有？就是用刚刚画那个表有没有？所以 student can list definition and elements of the learning topics from he or her the memory。 好，那第二个这个21按照我们矩阵讲，这个矩阵叫什么？这个是11，那这个是21，那这个是31，有没有？这个是41，有没有？就按照那个矩阵的那个 index。好，那我们看21 student can recall， 就说我就特别彰显这一个有没有概念，所以 recall你可以看到它这里的话，因为它用这个 recall 不是非常的但是有时候很难界分因为他们这些学者就是用了一大堆的这个 term 在里头这样好了，学生可以从他的记忆中回忆有关学习主题的理论跟特征和概念，所以他还是强调这个 characteristic 跟什么跟 concept，所以这个地方是主要的2个地方但是这个动词用的不好，但是它列出来的，那你们当然就是可以循着我的网站去找那个地方的动词，不是只有一个，它有一坨动词，你可以选择更适合的那些动词来彰显你要写的那个什么，写的这一个这个 learning objectives。 好，那第3个来看31有没有？31的话 student can reproduce 这个的 example of the problem solving from
he 或 her memory， 就是学生可以再把它 reproduce。那这个 reproduce 有2个意义，一个意义就是说我们在考试的时候看到一条什么类题，一条类题有没有？那老师已经解过一次，那类题的话很明显就是怎么样，你就可以把那个类题呢按照同样的解法把它解出来。好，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说，也许它不是类题，但这个题目有点小变化，可是你已经学会了 problem solving 跟 logical thinking 的那个伎俩，你就有办法那重现一个解决的一个什么一个机制，把题目把它解决出来这样。那当然是这样讲还是有点不是非常的完整，但是我这个先抛砖引玉，让各位知道这么一回事，那你们就可以按照我的思维方式去写出一个具有教育内涵，因为他们教育专家所这个研发出来的这些理论，那写出一个很漂亮的 learning objectives。 那第4个的话就是 metacognitive 的 knowledge 跟这个 remember 就是释义的地方，比如 student can proper use 就是说学生可以怎么样正确使用他的记忆来描述或解释一些相关的问题，那这个就不容易了，就是他能够研拓，能够不是只有一个逻辑的表达非常有条理，可是里面没有内涵不行啊。所以 metacognition 或 metacognitive 它这个其实是按照这些教育学者所写出来的英文，那我稍微把它小改一下，那这个可以看出来就是说它可以有条理的解释出这个相关问题的合理性，有没有？那这个当然是不容易。好，那再来你可以看到我又就举一个，再举一个，那 understand 的话，所以我就举一个什么1 2，有没有1 2 2 2，没有3 2，这个4 2，那当然我说24个举完的话，我们就可以录很久了。那比如说factual knowledge 跟 understand 就是学生可以用一种方式来解释另一种方式来解释这一个学习主题的定义跟元素，所以他就用这个怎么样，用这个动词，有没有看到？好，那第2个的 understand 的话，那概念知识的话，我是用了这一个怎么样，用这个 explain 来看它后面的那一个 concept 跟 theory。 那这个的话我选了这个 give example， 它重塑一个例子出来，to 那个就是说related to 他已经学过的这个主题，有没有？所以学生可以举一个与所学主题相关的事例，他就很漂亮的可以把那个题目把它很有程序的解给你看。那这就是做作业嘛，做作业就是看他有没有弄懂老师上课讲过的那些东西，懂了以后，那他就可以按照这样的一个程序去把它题目解出来。最后呢4 2这个 metacognitive knowledge 跟着 understand， 就是说学生可以 interpret some related problem， 所以我用了这个 interpret， 用这个 interpret 这个字去来看看学生是不是很厉害的，讲的每一条都讲的会条条有理的这样子这个可以解释的非常漂亮那当然后面你们就自己怎样，自己来想办法去解决所以你可以按照我刚刚的那个，我从那个11 21一直到1222到那个最后的24，我举了8个 entry 出来，有没有看出来？或者8个 entity 出来，那你们就可以模仿我的方法去把它分析出来。那我没有叫你写得痛，我就干脆叫你再从后面的分析跟创造去把它整个写一遍就包括我没有要求你很严格，那如果你要求你自己严格的话，你可以写更多，我现在只是叫你填2个 entry 而已，有没有？所以一个是这个 procedural knowledge 跟那个 analyze 跟那个后面那个metacognitive 的 knowledge 跟那个 create 那这边东西更多，你可以看到咚，我找了一大堆的那个参考文件，有没有？那你们可以针对这些文件呢，再去把它好好玩一玩，那这个就是太多东西的那我希望说这边学过以后呢，就可以给你们一个很完整的这个 know how 出来这样。那当然后面如果我能够再教你们一些网页的简单设计呢，你们再可以把这些东西呢很漂亮的丢到我们的 Moodle 平台上面去那这样的话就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展现出我们的一个教学品质出来这样子好，那这一个第4节呢就先到这边好。